感谢主，各位brother sister 都好，因为我是受英文教育，所以我的华语是讲的不大好啦 ，today， 所以我会掺入一点英文啦，大家不责怪哦，不好意思啊 ，OK， 所以我的是最短的啦，因为Grace 的是已经很长了了，所以我把我的拉短一点，所以我的其实刚才在那个。segment 那个为什么呢砍断的时候那一段我是跪在那边啊后面是有一只咯前面是 Grace 旁边好像是 Sam 的老婆还是什么说是奇怪的是讲到那个断那个拜什么神的啊说、so, 牧师是说你的 你会看到一个好像一个 picture 啦那个 picture 就是所以属于最大的那个所以我刚刚是看到观音菩萨咯所以我就觉得说 OK 啦就他是大坏人啦是砍掉咯就是在那一幕的时候在我的旁边的耳朵这边就叫我撞墙那我就撞墙很小声啊撞墙就在那边我就转过来看咯不可能的啊 Sam 的老婆在那边哭咧前面就是 Grace 哦，那就管他咯他一直讲撞墙，刚好在我的右手边是一堵墙咯啊，所以我有点 confused 也是有一点害怕啦。说到底这个东西是什么？所以就祷告神哦，说如果those that you know the evil things that do not belong to God, please you know in Jesus' name get lost go away。所以那个声音越来越大咯变成好像在撞墙变成很大声变成好像在水里面讲的撞墙那种了所以我的耳朵很痛所以我的心里面就更大声的讲了 Not in Jesus name in Jesus name go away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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突然间就不进去了 then 吓了我一跳因为突然间有人来抱我啊，那个是 Uncle Wong 好像是啊，抓住我跳起来咯我说哇突然间那个东西出来了抓我还是什么本来这里没有了说、so, 感谢 Uncle Wong 在那边跟我祷告所以、so, 我就继续比较 confident 感谢主再下来呢 the second thing 是 happen 是怎样呢是我在祷告 Uncle Wong 祷告好了走了一下子之后因为我头发很短所以人家动我的头我知道的我不懂是人还是神啊就动了我的头这样好像按手啊按手可是 Uncle Wong 来抱我的时候啊我会感觉到体温的这个动作我的话、哦、根本没有体温的只是感觉到因为头发很短啊就动到了我懂了所以就是按住 then 我就别管他了我以为是别人嘛动了 suddenly就是我整身有一个好像来借兵器啊寒冷啊整个借兵器不懂是什么啦连一下子那个手就走开了然后好像有一种 peace、啊、平静感谢主了 after that 是断了那种神的东西、forgive what the fatherEverything finished already lah. Until 那一个 stage, 最后那个是什么呢？忘记了。最后那个是，呀、yeah, ，对 ，forgive 我的，谁得罪你还是什么 ？forgive 那个啦，全部 forgive 掉的时候，就感觉那个有人懂我。After that, 感谢主啊 ，That's it. Thank you.